咱们讲一下首相中人文智慧线出现导论文的首相实例。导论文是首相中不利的一个首相符号，对人生的运势起到一个阻碍破坏的作用。咱们看一下这位女士的首文特征。这位女士的人文智慧线上出现了一个比较明显的导读文啊，这个导读文是封闭性的，很为明显。出现这种明显的导读文，它就会影响她本人的心脑功能，并且呢，对她本人的运势方面都会有很大的一个影响。她就出现了经常性的头疼，并且呢，记忆不佳。导读文出现在人文智慧线上，一般记忆不佳，容易出现头晕头疼，影响心脑功能的健康。导读文不管在首相中的人文智慧线上，还是天文感情线上，还是地文生命线上，都会对主线起到破坏作用，这点啊必须要加以的注意。你像这位女士，三线得配相对都是比较深长，唯有导读文在三分之一处出现了明显的导读文。这点对他本人的心脑功能有着比较明显的影响，并且呢，对他本人的早年运上也起到一个破坏作用。你看他三线得配，预祝文清晰，直向到达中指根部。你像这位女士，事业方面相对比较不错啊。这个导读文的一出现呢，它会对她本人的事业运起到一个阻碍破坏的作用，并且呢，影响她本人的心脑功能，这点必须加以的注意。但是就经常性的头疼，这就是导论文出现在人文智慧线上不利的影响。